在室内也能感受暴风骤雨，轻松惬意的漂流河，悬空于顶层的透明无边际泳池，还有分布于室内室外的水上乐园，以及80多个大大小小有趣的温泉泡池。所有你看到的这些水上项目，居然都出现在这栋大楼里。这里是惠州南昆山温德姆温泉酒店，这次我们入住了豪华双床房。简约舒适的风格，走出阳台就可以饱览南昆山的美好景色。酒店配套的水世界藏身于隔壁这栋大楼里，这里是依云四季温泉，有着室内和室外的玩水场地。室内有冲浪池、大水寨，还有多个有趣的主题温泉、汤面大碗池、水疗按摩池、儿童泡泡池。最特别的是幻水界星空泡池，在室内也能体验狂风暴雨，感受视觉和感官的双重刺激。户外的水乐园区有着多种造型的玩水装置和大大小小适合孩子们的水滑道。阿基米德水乐园让孩子们在玩水的同时还能了解到科学原理。2层楼高的高空旋转滑梯，小朋友要1.4米以上才可以尝试哦。玩累了就到亲子溪水漂流河漂流放空。水性好的可以体验有着2.7米水深的水上攀岩。最后，这个置身于50米高空的悬空无边际泳池一定要试试。全透明的泳池底部，从高空直接俯瞰底下的水乐园。在这里游泳也需要克服恐高。如果你觉得只是玩水太单调，那这里的电玩城、电影院、乒乓球、台球室，还有2个儿童游乐场都可以一站式游玩。这个宝藏的亲子度假行程，你打算什么时候安排呢？